闻啥呢在那儿？闻闻酒香，真的哥，你这酒是跟我在超市买那个就不一样。你拿啥玩意儿？来，我说，你那玩意儿能喝呀？你那玩意儿？哎，呵，我说，你来块牛窝骨。来。哎呀，媳妇儿，你这有点演人了啊！你就我说实话啊。天天演谁演锅盖呢吗？你这又在这儿？嫂子就整一块吧，那个没事，我吃牛窝窝骨老香了。哎呀，啊，你看这玩意儿啊，哎呀，这爆劲了，火候正好啊，咸淡味儿啥的，这块你看看啊，哎呀。哥，你吃完那碗牛窝骨，那两个牛的我直播时候吃，我先整点这酸菜，啊，吃点米饭。这你跟哥抢啥呀？哎呀，这有酸菜味儿挺浓啊。咋样？哎呀，我得先吃饭了，要不一会儿那啥，那牛窝骨一会儿没力气了。对你等着我直播时候吃啊。哎呀，哥，你今天等这两样，又牛窝骨又牛排的，你咋的？你有事求我？马上开播了吗？不，你使劲吃，你别到一会儿饿，我怕你没劲儿，知道吧？啊，一会儿开播，那不行，那我这两块牛，这个牛窝骨也得我造。没事，我吃不了，一会儿我直播时候吃。行，哎呦，这玩意儿还得肥的，真的啊！老铁们，马上开播啊，都来啊，开播，来啊，都来了，挺长时间没见面了吧？刚。